大家好，前几天我去验车，然后我的手刹车又在及格边缘。那好险是有过，所以我不用回来调整再过去。那我今天就是为了应付这个问题，我今天要调整我的手刹车的紧度。那在我们这型车，其实很多修车师傅应该都知道，很多福特车跟马自达车系，它手刹车的效果没那么好，是属于通病。那这边就要讲解一下，基本上我们手刹车拉起来，它传递过来的时候是靠这个那个钢索，多半都是靠钢索，几乎所有车都是这样子，都是靠钢索。那就算我们这种碟式的手刹车，碟式的后轮，这边讲一下好了。多数车辆，比较高级的车种，它的手刹车里面是鼓刹，它的手刹车是用鼓刹在控制，然后它的碟盘里面是鼓刹，然后脚刹车的话就是碟刹。但是传递上来讲，都是用钢索做传递。绝大多数的车辆钢索它用久了都会松，那因为钢索是缠绕嘛，很多条钢丝一直缠绕成一条钢索，然后你拉久以后，它那个就会被拉长，所以变成说你的手刹车会一直拉，越拉越高，所以都要调整手刹车的高度。那这个在我之前有拍过一片，我应该会把链接放在上面这边。今天就比较专注于讲怎么去调整手刹车的紧度。那像你调手刹车，一定是要拆轮子嘛，所以我是建议各位，如果可以的话，如果有这种比较专业的千斤顶，一次顶2轮会比较好。然后顶的位置你们要注意哦，不要去顶车壳，要去顶车架下，要去顶底盘下面比较坚固的物件，像我们后面这边有个后胆，台语讲乳搭牛蛋，它这个就够硬，我是顶那边，然后一次升2轮起来。然后你们在顶起来之前，一定要记得哦，前轮一定要垫砖块，做好安全措施。然后车顶起来以后，手刹车放掉，然后把手刹车的调整螺丝放到最松，因为这样子才不会去干扰我们等一下要去调后面。然后在调手刹车的同时，你也可以稍微去测试一下你后轮的轴承有没有咬死。你看，像我前面手刹车已经放掉了嘛，然后现在这边就很松。顺便做一下碟盘的检查，这个是错误示范了，我的碟盘都黑掉了，这个就是过热造成的。因为我没有记错的话，之前我这台车刚买回来的时候，我一直觉得这台车它放油的时候在滑行，就会觉得好像什么东西拖住的感觉。然后等我开了几天以后，我在想会不会是后轮咬住。一开始我现在记不太清楚，他当初是好像刹车分泵中间那个活塞顶的那个活塞卡住，退不回去还是什么状况，我忘记了。然后我有做过调整，然后调整完以后刹车状况还不错，因为我这个碟盘虽然生锈的很严重，但是没有吃钩，基本上后轮消耗很慢，所以在还堪用的状况下，我是选择沿用。那像以我们这台车来讲的话，Tierra 车系、伊萨姆车系都一样，在后面这边，在这一根轴心这边，
因为活塞就是它的活塞在这中间，然后在这边有一个14号的这一颗，有没有？这一颗。有一颗14号的螺丝，这颗螺丝把它打开以后，里面是6角的，6角扳手的。那稍等一下，我先确定一下是哪一只。我很久没有调了，因为这个调一次都可以撑很久。我试试看是哪一只。好，结果是里面是4mm的6角扳手。那基本上也是。你从它那边从锁的方向看，你顺时钟是锁紧，反时钟是松。好，那看哦，我现在这边是很松，对不对？因为我手刹车没有拉。你不能一次锁太多哦，你要一面慢慢锁，然后慢慢调整。你看，像我现在就很紧了，所以我要调出来一点点。你看哦，还会滚，对不对？但是我稍微转一点，它就整个咬死了，所以要推出来。先推，你就大概是锁到它变紧，你不能很紧，你就先锁到它会变紧以后，稍微退出来一点点，然后慢慢调整。好，大概就这样子。就基本上你在轴承周边零件都正常状况下，你再滚，它还能，因为碟刹它就是那个一个间隙而已，你锁紧锁到紧以后，稍微退出来，你如果经验够的话，稍微推一点点就可以了，它就能滑动。然后你稍微再锁一点点，这样子就是比较适当的松紧度。好，那这边就先这样子。另外一边我就不示范了，因为两边的调整方式都是一样。那稍等一下，我先去做另外一边的调整。等两边的松紧度调整到差不多的时候，就要去调整手刹车拉杆。稍等一下。好了，各位久等了。我左边那一轮我调整好了，然后在调整的过程中，你可以顺便观察一下这一支就是手刹车的那个调整杆、拉杆。你可以稍微去观察一下它的作动的间隙。这个比较笼统啦，像我的话，我是以插进去以后嘛，调到手稍微要很出力才会搬动的状况下，我是退回来90度，我是这样子做调整。各位可以参考看看，就是我们先锁到碟盘要很出力才推得动的状况下，退回来90度。我是以这个让它做间隙，你看现在就很松，然后这样子大概就调整完了。然后调整完的时候，可以拿润滑剂往这个孔里面稍微喷一下，避免它以后生锈咬住。然后在锁的时候记得哦，原厂螺丝上面它有附一个铜的
垫片，滑式垫片，不要掉了，这是铜的，你掉的话，可能就很容易进水啊、生锈那些的。然后可以的话，稍微清一下，让它不要有间隙。要不然你上面卡太多脏污，你锁进去以后，它会有缝隙存在，水汽就很容易跑进去。好，清完以后，大概的清洁一下，它那个螺丝接口稍微的擦一下。如果你们在调整的时候发现里面有油，如果以前你都没有上过的话，喷出来是有点类似水的话，那个有可能是刹车油，你有可能是你的分泵的另外一头的这个调整机构里面的油封可能有问题，这个可能要另外做检修。然后这颗螺丝有紧就好，不要锁太紧。好，这样就可以了。然后这个时候就顺便周遭啊，可以做一下润滑，喷点润滑剂，因为毕竟不是每个人每次都在整天拆东西拔来拔去的，就可以稍微喷一下，它一些会活动的关节处啊，做一些润滑。尤其这支调整杆下面这边有弹簧，然后这个间隙这边稍微喷一下。像我是有点，我喜欢喷很多油，像我的引擎室就算没有漏油，我也喜欢喷的油的。第一是防老鼠，我觉得喷点润滑剂在引擎室周遭，老鼠比较不会进去。好，这样大概就调整完成了。其实你不用去担心两边误差太多，你只要不要误差太大，在两条钢索，因为手刹车钢索它是从手刹车那边下来是一条，然后到分两条那边，它有一个类似天平的装置，它是这样子一条下来勾住这个天平。然后它再分两条，它这边自己会去做调节，你只要两边不要误差太大，它这边都可以调节到很平均。然后在组装上去之前，可能记得碟盘啊清洁一下，该润滑的喷一喷啊，然后确定都检查完保养完以后，就可以准备做组装喽。在组装之前，你周边的零件润滑都做完以后，记得轮子在上去之前，这个碟盘的平面可以拿钢刷稍微刷一下，因为这边你如果生锈的太严重，或者说有脏东西、大块的脏东西卡在上面，你会影响轮框上去的一个平整度。它会导致4个螺丝的受力会很不平均，然后这边基本上是可以喷点油啊，但是喷这边很容易喷到碟盘，这很危险。你们在做周边的润滑的时候，记得千万不要去喷到碟盘上面。那如果你担心这边不好喷的话，等一下喷轮框那一面，我等一下会介绍，你可以喷在轮框上。它上去以后也比较不会流到碟盘上面，会比较安全。然后轮框在上去之前，记得这个面也要做一下清洁。还有一个重点就是，绝大多数的轮框，几乎所有轮框都会有一个轴套，这一块这个可以拔下来，但是我这个咬得蛮死的，我就不拔了。那这个轴套一定要记得轴套也有在。因为你轴套不在的话，虽然4颗螺丝锁住了，但是它有时候可能
压到坑洞啊，它还是可能会有稍微的移动。轴套的用意就是要跟这边吻合，确保轮子在正中心点。这样讲懂我意思吗？然后就是这边稍微的刷一下。因为这边多半都没有烤漆啊，所以不用太去担心。然后刷完以后，大概的喷一下，然后这样就可以上车咯。你的轮框上去以后，在上螺丝之前，稍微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小石子啊卡在里面，然后就可以里面喷点那个喷射牛油，避免它下次我们在拆的时候它咬住。这个动作就是确保下次在拆的时候不会有问题产生。你看，像因为我们这边比较地上沙石比较多，很容易就沾一些小石头啊，有没有的？然后手锁的时候，我也是建议就是对角锁，先用手锁，对角锁紧，确保轴套有稳定的卡进去。然后转动一下轮胎，有没有很顺畅？基本上就是手刹车的那个调整杆，我们调整一个大致的一个间隙。好，然后滚动一下，蛮滑顺的，那这个就没问题了。那其他的就交给等一下上车调手刹车拉杆的高度就可以了。然后螺丝带锁紧的方式，应该大家都会吧？就也是一样，都对角，先平均的锁一个力量给它。然后再开始加压。好，现在就锁紧了，不要太紧哦，因为基本上我们都是拿延长架杆嘛，那个杠杆力量很大，你只要有紧就好。大概4个轮子先平均的锁一个力量给它，你就凭那个手感锁平均以后，再逐个锁紧，这样会比较平均，对行车安全也比较有保障。然后我们就可以进去里面调手刹车拉杆哦。然后手刹车拉杆的调整，因为我这边已经放到最松了嘛，你看我可以拉个几十响都没问题。所以我们要现在开始调整这边，
顺时针的往里面锁，然后工具是10号的踢杆，然后我建议就是买这种长头的。其实以套筒来讲，如果是棘轮扳手的套筒，我是建议长的、短的都要有同一个号数。然后以踢杆的话，我是建议都是长的，因为踢杆的你架插下去，它的操作方向长短没有差别，但是短的你没办法去调整那个螺丝牙比较长的，所以买长筒的踢杆会比较划算。然后在调整的过程中，如果你发现你的里面的那个螺牙，你必须锁到很底的时候，才有办法拉到7到8升紧的话，我这样讲好了，手刹车拉杆的调整就是一般的力量的话，大概是7升，会掉响7声，这样子就应该是要紧的状态下。但是如果你的调整螺丝，基本上只要使用钢锁式手刹车的话，你只要锁到很底，才有办法调出来7到8声的响声的话，那可能这个状况下，你的钢锁就已经接近老化，你已经被拉长了，你必须可能要找时间做更换了。你看，像我现在这样子，我要出很大的力量才能拉到8声。然后因为手刹车拉不紧，这个是我们这型车的通病，所以我会选择再锁紧一点，所以我才会选择要很大力才会拉到8到9声，非常大力哦，几乎可能快用到吃奶的力量了。然后现在我们来听听看。第8声拉得上来，但是要非常大力了，大概这个紧度就好。然后手刹车放下的时候，它不会松动，的状况下，如果你的手刹车很轻的一拉，它就会开始出现响声的话，那就表示你的手刹车调太松了。然后这个时候我会选择手刹车放掉，打空档，然后下来用推的。如果车子可以在平地上很轻松的推动，那就表示你的手刹车放掉的时候，后轮的刹车是跟着都放掉的状况。我们来看哦。好，你们注意看车轮，我去推车子哦。
有没有很轻松的？当然了，车子有一定的重量，你还是稍微要出力的去推它，但是它并不会咬死在那边。那还有一个方式就是你在开的时候，正常来讲，我们在踩刹车多半都是前轮负责刹车，后轮只是个辅助。当你开停下来的时候，你手可以这样子，稍微去感受碟盘的温度。如果碟盘的温度很热的话，那就表示你的分棒有可能咬住，有可能是手刹车那边没有调整好，也有可能是你的分棒本身就出问题了，导致你刹车，我们在开的过程中踩刹车，你的分棒分不开，这样子的咬住，这样懂我讲的意思吗？好啦，那今天这个碟刹式手刹车的调整大概就到这边了。那鼓刹式的话，可能有机会啦，因为鼓刹它是一个对向的，一个伸缩油压伸缩杆，它是调上面的齿轮。那个有机会我碰到有东西可以示范，我再跟各位讲吧。好啦，那今天这个碟式刹车的手刹车调整方式就到这边了，谢谢各位，拜拜。